现在人们生活好了，有更多的时间来休闲娱乐了。对于老人来说，年轻时劳碌了一辈子，等到老了，子女有了家庭，也有了事业，自己终于可以放下肩上的担子，过一段享乐的时光。老年人打发时间一般是下棋、打牌，还有一个相当考验耐心的活动，那就是钓鱼。钓鱼时，人要静静地坐在岸边，等待着鱼儿上钩。不光老年人，年轻人在烦躁压力之中，也可以选择到河边钓鱼。无论能不能钓到，静静思考一番也是好的。小区的一位老大爷退休后，经常会到河边钓鱼。大爷每次钓鱼回来都十分高兴，毕竟有免费的鱼肉吃，钓得多的话还会往我家送些。我惊讶于大爷的垂钓技术，每次都能满载而归。但是大爷却笑笑说，研究一段时间后，摸清楚鱼类的生活习性，想钓不到鱼都不行，关键要找准鱼道。而这鱼道正是鱼类固定的觅食路线，所谓鸟有鸟道，鱼有鱼道，找准鱼道，连连上钩。鱼道分为自然鱼道和人工鱼道。自然鱼道的寻找就是要摸清鱼类的生活习性，像鲫鱼，一般有水的地方就能找到鲫鱼的身影。鲫鱼的个头十分小，也很胆小，所以鲫鱼一般躲在一些障碍处，水底的水草、树枝等地点，以及不平处、汇水处都很容易钓到鲫鱼。草鱼的话更喜欢在有落叶和水草的地方，要是岸边有深入水面的芦苇、水草地区，那这就是草鱼的鱼道。鲤鱼本身狡猾，在水形复杂的地方容易钓到鲤鱼，像水底有深沟、离深水较近的水域是鲤鱼的鱼道。说完自然鱼道，接下来是人工鱼道，是人类为了保护鱼类的生存环境，在鱼类经常出现的地方为其制造窝点。我们会在一些水库边上看到一些漂浮的标杆，或者是拦网拦截水面的漂浮物，为鱼儿提供食物。长久下去，经常会有鱼类来此觅食，就成了鱼道。除了上面所说的鱼道外，寻找鱼道也是有规律的，像涨水找渠，退水找壑，就是涨水时节去淹没的沟渠，退水时节找老河道。有了这些鱼道知识，即使不用多少诱饵，也能保证你钓到鱼。不过上面说的都是一般情况，还有很多其他因素也在影响着鱼的洄游路线，例如气温、含氧量、食物源等等。所以垂钓者在实际操作中也要多方考虑。关于鱼道，你还有哪些了解？欢迎在评论中留言。